听说捡到猫胡须会发生意想不到的事，真的假的？刚好这天捡到招财的一根胡须，没想到第二天刚到公司就被老板叫进办公室。老板，我来。这花是你做的吗？啊，这老板我去，真有5000！没想到招财的胡须真的有用哎。回家后，我把刚才的事讲给了闺蜜。还有这种好事啊！你带着招财在楼下等吧。没想到闺蜜竟然干出这种事。哎，你捡招财胡须干嘛？有招财胡须主任啊！他这么多，捡几根怎么了？小气死！招财，好了好了，没事的。不是说猫咪胡须不见得好事的吗？